心腹大幸福，对他来说能做就是福。慈济志工翁素玲生命中无常两次来敲门，一次是生死交关的车祸，一次是罹患乳癌的考验，一连串生命中的磨难。他说啊，只要能做就是福。那不免我去想，人拢人遐，我外福气人，这点吼，说真久咯。哦，好好，快点，你拿放遐，我开得个提吼。哦，感恩呐、啊、吼，好好感恩呐、啊。最好就人提嘞，最好就人提嘞，拢自然就人就唔不讲空的呐。反正就食爱要做安尼，那人到三年进进就是要偷做啦。大家嘛讲你安尼做袂闲，我讲要来做闲嘞。相机无用，我嘛会算讲，若有用，咱若有时间啦，我着参加安尼啦。啊，老人若讲要来去算讲老人院遐啊，我嘛，咱若有时间，咱着来去安尼啊。反正若去啊，拢食五路着是啦。若做啊，诚欢喜啦。人阮遐虽然讲，我食歹找人啦，拢找无我啦。做啊，无烦无恼啊，咱拢按都做啊，当时日子都毋知影呢，确实呢。迄当时啊吼，会袂记了讲，啊今日再毋知十五啊，当时啊，反正那先生讲无好，即个人来等咧边啊啦，困二十外天起来吼，我一些食大些呢，即脊椎侧弯，即规个我一边食大边，即边较耐，即我骨手安尼啊，拢袂行啊，做复健啊，坐轮椅呢。我的心愿，那会做啊！那讲等俺回去吼，俺等我要捐代替，我民国九十年我就写落啊。我吼看正开，咱那敢讲吼，人生无常啊！二十年前死无去，二十年后搁予我发生讲俺乳癌，我嘛食粉海安尼啦，感觉讲那啊想讲人生无常，拄着咯嘛是爱面对现实啦。我一路我转嘞，我唔捌退散，我嘛甲先生问哦，我这医院机会偌大？伊甲我讲真大。哦，我讲啊，我有通有法当捐代替无？伊讲有。啊，我怎安怎给伊用的呢？嘿，怎给伊治疗的呢？这运动查囝，这运动西啦，两个查囝完成好。我讲对啊，我义务就是安尼。我即马无啥物考虑，也无啥物啦。自在我嘛无咧想，从头到尾我拢无咧想讲有啥物考虑啊。都反正都安怎反正都最欢喜啊，安就是啦。